养生侃侃而谈，健康如约而至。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。大家可能不知道，我们的肺每天工作量是非常大的，要过滤很多的脏东西，还要给我们提供氧气，所以肺部是不能够受损的。那平时该怎么养护肺部呢？下面木子给大家推荐一个方法。首先，我们自然的站立，两脚分开，和肩膀同宽，抬起双手，左手向前伸直。手立起来，手掌心朝前，右手臂弯曲放在胸前，同时头部看向左手，然后呢，右手向后拉，做扩胸动作，就像古时候拉弓射箭一样。这样坚持5秒，再换相反的方向，每次做50到100下，感觉身体微微出汗为宜。这个动作可以拉开经络，刺激肺经，畅通心肺功能。每天坚持做，能有效的达到健肺养肺的效果。如果你肺不好，总是气喘咳嗽，就可以做这个动作哦。肺是我们重要的呼吸器官，所以我们都应该好好的爱护。那除了多做养肺动作外，还可以用食疗的方法养肺。木子给大家推荐用金银花泡水喝。金银花味甘性寒，可以入肺经，有清热解毒、疏利咽喉、养肺润肺的功效，对肺部健康有帮助。女性都想有一个苗条的身材，但是呢，很多人过了40岁后就开始发福了，体重是直线上升。那体重多少才算标准呢？那教大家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，就是用自己的身高减去105，得出来的就是自己的标准体重了。比如我身高1.68米，减去105就是63公斤了。那上下浮动不要超过10%就行。这样都属于正常健康的。如果身体过于肥胖，那很容易给健康带来隐患，还可能会使你提前衰老。所以女性40岁后控制体重是很重要的。如果你在正常的体重范围内，身体或许会更健康，也会比同龄人老得慢一些哦。对女人来说是很烦人的一件事，很多女性会觉得有妇科病很丢人，所以不愿意去检查。但其实如果脸上出现3个表现，就可能是被妇科病缠上了，使用再多护肤品也没用的。出现黑眼圈，如果晚上没睡好觉，或者呢经常熬夜，会出现黑眼圈的情况，但其实还有可能和妇科病有关，主要呢是因为气血不足、气滞血瘀导致的。如果出现黑眼圈，而且呢用各种护肤品也不能够缓解，就要小心妇科疾病了。脸上长斑，很多女性脸上长斑会以为这是皮肤出现问题了，因此呢会有很多护肤品进行调理。如果得不到缓解的话，就要考虑可能是内分泌失调、雌激素水平出现异常导致的，这样很容易使女性出现妇科疾病。嘴巴周围长痘，日常生活中长痘是很常见的一种现象。如果出现嘴巴周围长痘，就要考虑可能是内分泌失调了。如果体内毒素长期堆积，很容易引起妇科疾病。上面的这3种表现，大家要引起重视。如果发现了，尽早的检查，好做调理，不要再不好意思了。好了，大家都知道，女性最佳的绝经年龄是45到55岁。如果刚刚40岁就绝经了，那可能是卵巢早衰了哦。那除了疾病方面，还可能和日常2个行为有关。那下面我们就来看一看。第一个，经常过度减肥。过度减肥会使人营养不良，时间长了，卵巢得不到营养，这样就容易出现卵巢早衰的情况。尤其年纪大的女性，千万不要过度减肥哦。第二个，长期的情绪不佳。一个人的情绪和健康也有很大关系。如果呢你长期处于一个情绪不好的状态里，这样就很容易使内分泌紊乱，刚开始可能月经不调，严重的就可能使卵巢提前衰老哦。那这2点你知道了吗？如果你也有，希望尽早调节哦。人上了年纪后，腿脚呢就开始不灵活了，走路也不顺畅了，那这可能是你腿开始衰老了。如果你不想腿老得太快，不妨试试下面这个小动作吧。首先找一面墙做辅助，站在离墙30厘米的地方，双手抬起来放在墙上，然后呢找一个自己觉得舒服的姿势，慢慢的往下蹲，手呢也跟着往下滑，蹲到自己的极限，然后再慢慢的站起来，这样下蹲50次。这个动作呢，可以促进双腿的血液循环，有强化膝关节、保护膝盖的作用，让双腿越来越健康哦。
那这个动作呢很简单，大家没事的时候就可以做一做，要坚持练习才行哦。不管男女老少都存在便秘的问题，那大多呢和我们的饮食和生活习惯有关系，像经常不运动、不好好上厕所，这些都可能会让你便秘。那经常便秘的朋友，不妨试试下面这2种食物吧。糙米。精细食物吃多了也容易引起便秘，所以呢可以多吃一些粗粮，比如糙米。糙米含有丰富的矿物质、维生素以及氨基酸，那经常吃能够促进肠胃蠕动，能帮助缓解和预防便秘。含纤维素高的食物，那多吃这类食物可以帮助肠道蠕动，给身体增加水分，有润肠通便的作用。那比如胡萝卜、芹菜、青菜等等。经常便秘的朋友呢，多吃这类食物也能够帮助缓解便秘哦。便秘的问题是现在很多人都存在的，比如你压力过大呀，睡眠不好呀，喝水太少了，或者呢经常久坐不动，这些都可能会引起便秘。那出现便秘该怎么办呢？今天木子教大家一招，相信大家每天都走路吧？那走路的时候，左脚向前迈出的同时向左侧扭胯，这时上半身呢要保持放松，然后向前迈右脚的时候要向右扭胯，这样走路可以促进呢肠胃蠕动，有助消化和吸收。那每天这样走5到10分钟，对缓解便秘有很好的效果哦，大家可以试一试。除了这个方法外呢，大家平时还要控制好饮食，多吃含有膳食纤维多的食物，这样可以帮助预防便秘。跑步是一项非常锻炼身体的运动，对身体也有很多好处。但是跑步后有3个行为对健康十分不利，会让人减瘦。快看看你占了几个？跑完步后马上喝凉水，很多人运动完之后，因为出了很多汗，这时身体是极度缺水的，所以很多人为了解渴会喝大量的凉水，这样很容易刺激肠胃，引起腹胀、腹泻、胃痉挛等症状，对健康十分不利。所以大家尽量不要这样做。跑完步后立即停止，很多人跑完步后会马上蹲下来，或者用手支撑膝盖半蹲。如果这样立刻停止，很容易导致心脏供血量下降，不利于血压的稳定。所以大家跑完步之后，应该先做一些缓和的运动，这样慢慢的让气息变平稳，使身体放松下来。跑完步后立即洗澡。我们跑完步后，身体表面的毛孔会舒张，血液流动也会比较快。如果立即洗澡，会刺激毛孔收缩，使血液流速变慢，对身体健康也是不利的。所以建议大家跑完步后，等汗消了，然后再洗澡。大家为了身体的健康，上面这3件事就尽量避开吧，这样才能够达到强身健体的效果哦。美之心，人皆有之，谁不想自己皮肤能光滑、白皙、有弹性呢？但是总有一些人会有皮肤粗糙、脸色暗黄的问题，让人感觉很是烦恼。那今天给大家推荐一种汤，可以帮助补血养颜，保护皮肤哦。这种汤就是黑木耳大枣汤。首先呢，我们拿30克的黑木耳，再拿20克左右的大枣，然后大枣去核，在锅中加入适量的水，把黑木耳和大枣放入到锅中，大约煮半个小时就行。因为黑木耳中含有氨基酸、维生素 A、B 等营养物质，所以有养血补血的作用。而大枣有健脾养胃、补气养血的作用，所以女性朋友经常喝黑木耳大枣汤，对美白皮肤、延缓衰老有帮助哦。那不知道你学会了吗？经常饮食不规律，有的时候呢挨饿，有的时候又吃得太饱，这样时间长了就会给脾胃造成伤害。如果脾胃不好，也会影响气血，影响身体健康。那今天木子就教大家一个小动作，可以帮助健脾养胃。想要脾胃好呢，我们可以疏通脾经。脾经在我们小腿的前内侧，拍打的时候可以呢用空心掌从脚踝处开始拍打，一直拍打到膝盖这里，左右都要拍打，每天拍打5到10分钟。如果有特别痛的地方，可以着重的用手指按揉一下，那这样疏通脾经，对健脾养胃有很大帮助。那脾胃好了，气血充足，精神也就旺盛了。大家坚持做。女人来月经时，牢记凉洗2不洗，子宫光滑，妇科问题远离你。
第一，清洗内裤。女人来月经时要多清洗内裤，因为这时的细菌会增多。经常洗内裤可以减少细菌的滋生，保护子宫的健康，也可以避免一些妇科问题出现，对身体健康有帮助。第二，多用热水洗脚。女性来月经时，可以每天睡觉前用热水泡泡脚，这样可以促进身体血液循环，有助排出体内寒气，让全身都暖起来，有一定的暖宫效果，也能够让妇科炎症远离你。第三，不用凉水洗手。女性平时干家务活比较多，但是呢，要注意月经期间最好不要接触凉水，洗手或者是干家务活的时候用温水，要不然很容易导致寒气入体，对子宫健康不利。第四，不洗头。女性月经期间身体的抵抗力会很低，所以这时应该避免着凉，建议大家不要洗头，因为洗头会带走头上的温度，使寒气进入身体，导致子宫受寒，加重痛经的情况。若是实在想洗的话，可以用热水。所以女性朋友月经期间注意好上面这4个细节，更有利于子宫健康，也可以避免妇科问题的出现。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了，大家还有什么疑问或者是建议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们留言哦。